身为一个贴心的男友，在交往1周年的时候，就是要给女朋友惊喜。出去居然没有跟我说一声 ，Oh no！ 该不会是跟别的男人出去？哎，你怎么在这？赶快进来，赶快进来，快点啦！快点！等等，进去之前送一束花。哦，你很38哎，这是怎样1周年庆。哎呀，你记得哦，真的是，赶快进来，快点！你为什么大白天在洗头洗澡啊？今天超热的哎，我刚跑步回来就赶快先洗澡。是吗？对啊。那我帮你吹头发。哇哦！好啊，那我去拿吹风机。等等，怎样？吹风机在这。啊，是 Panasonic，是我最喜欢的哎。当然，你为什么要买这台给我？因为你每次约会都迟到啊。我还要洗澡，还要吹头发，还要化妆，当然会迟到啊。所以我买这台是风量最大，但又不伤把子，而且是粉红色的，当然少女心。是你少女心还是我少女心？哎，买给你用的啊。那你要帮我吹头发吗？这交给我。好，给你。这台多少钱？这台没有很贵，你是不是又乱花钱？它才1500块。这台1500。你知道什么叫做高 CP 吗？好啦好啦，你们男生最懂什么叫 CP 值。吹吹，身体的香味就出来。你想干嘛？等一下还要出门哦。